再多的祝福台词也不及你赶快请我们吃饭，所以你记得赶快请客哦。然后在这里也祝福两位之后的日子能够顺利美满，然后求婚成功。紧张又期待又兴奋啊！希望他会很感动。我也没有受伤害，没有受伤害，很期待。老婆，谢谢你这些日子以来带给我的幸福与甜蜜。那我不是一个很会说话的人，但是接下来的每一句话都代表我对你的承诺。曾经我看过一段话，一个男人最骄傲的不是睡过多少女人，而是有一个女人愿意一辈子的睡在他的身边。曾经答应你的承诺我都会做到，那今天我想给你一个不一样的回忆，在未来的日子里我一定会更加倍的疼爱你，照顾你。你如果遇到任何困难的话，我都会在你面前为你遮风挡雨。我知道我不一定是一个100分的好老公，但是只有为了你，我愿意做到一次比一次更好。所以你愿意嫁给我吗，老婆？这是兄弟叫安心贵地。但是我没有，我觉得他不是做游戏的人，很紧急很突然，然后我这些好朋友也都愿意过来帮我当助阵，我也是觉得很感动。人家分享这种事的时候，我常常会想说我以后也会遇到这种好老公嘛，然后我现在就可以很大言不惭说有找到了，就是你。